永远不要以爱的名义做你孩子人生中的第一个霸凌者。脑神经科学中有一个残酷的真相，孩子用来捕捉父母情绪的神经系统，与早期人类在丛林中感知危险的是同一套生存回路，不是相似，而是同一套。当成年人将自身对失控的恐慌包装成爱与期许向下倾泻时，看似是在雕琢璞玉，落下的却全是刀斧。在孩子的大脑深处，接收到的从来不是教育的引领，而是雷暴将至的生存警报。阿正是一个建筑模型师，他的日常世界是由毫米、直角、1:100的比例尺和绝对的掌控感构成的。在那个充满了亚克力板、塑料胶水和手术刀的静谧工作室里，他是绝对的主宰。他能用镊子精准地将一个不足指甲盖大小的路人放置在微缩的街道上，他能计算出最完美的承重墙厚度，他能让一切混乱的材料归于极致的秩序。他的工作就是剔除瑕疵，制造完美。然而，这种完美在现实的粗糙面前总是碰壁。最近，因为甲方一而再、再而三地推翻设计方案，阿正的职业生涯陷入了停滞。房贷的重压像一块看不见的巨石悬在头顶，他无法控制挑剔的客户，无法控制下行的经济，更无法控制自己日渐平庸的中年人生。于是，他把这种对完美的掌控欲和现实中积压的无力感一并打包带回了家。那个本该是避风港的空间，在钥匙扭动锁孔的那一瞬间，气压骤降。7岁的儿子小童正趴在书桌前写作业，那是一个再普通不过的雨夜，窗外是车水马龙的喧嚣，屋内只听见铅笔在纸上沙沙的摩擦声。阿正走过去，站在儿子的背后，目光像一台精密的扫描仪。他看到的不是一个正在努力成长的鲜活生命，而是一张充满瑕疵的图纸。小童算错了一道极为简单的数学题，并且在订正时把数字写得歪出了田字格。阿正没有说话，他只是熟练地拿起桌上的橡皮。他开始擦拭那个写歪的数字，起初只是轻轻地擦，但随着目光扫过旁边几道同样有着涂改痕迹的算式，他内心的某种东西突然被点燃了。那是在公司里对甲方唯唯诺诺时压抑的憋屈，是看着银行卡余额时升起的恐慌，是对未来失控的极度恐惧。他手上的力道越来越重，橡皮在纸上发出刺耳的摩擦声，桌面开始跟着震动。小童的肩膀缩了起来，像一只预感到雷暴的小兽。这么简单的题，你为什么会错？你脑子里到底在想什么？写个字都写不进格子里，你以后还能干什么？伴随着失控的咆哮，那张单薄的作业纸终于承受不住暴力的摩擦，撕拉一声，被硬生生擦破了一个大洞。房间里死一般寂静，小童没有哭出声，他只是死死地盯着纸上那个破洞。房间里只剩下窗外的雨声。在这个被称为避风港的空间里，隐藏着一种极其隐蔽的困局。孩子没有任何退路，他们无法像在社会法则里那样辞职、解约，更不能推门一走了之。当一个成年人借着这层绝对的依附关系，将外部世界生吞下去的恐惧，精准地转移给眼前毫无还手之力的生命时，所有为你好的伪装都随之剥落。真相的底色里，没有教育的适当，也没有处心积虑的霸凌，它仅仅揭示了一个极其冷酷的事实。在这个闭门的空间里，弱小的生命只能被迫敞开，成为那个唯一必须全盘承接且绝对无路可退的容器。阿正知道自己在发泄，这才是最难堪的部分。当他用力按住那块橡皮擦时，内心其实完全清醒。他清楚那道错题根本不值一提，他知道真正的源头是甲方一次次推翻的方案，是房贷和账户里缓慢流失的数字，是他在会议室里陪笑时暗自咬紧的后槽牙。他全部都知道，但他依然擦破了那张纸。
因为在这个世界上，只有孩子是绝对安全的。孩子不会解雇他，不会嘲笑他，不会在成人世界的丛林法则里让他一败涂地。在这张小小的书桌前，他是唯一拥有绝对权力的主宰。于是他把对现实升起的无力感精准地置换成了对弱者的碾压，并且用得很彻底。清醒的觉察却依然挥下刀斧，这才是那个破洞真正的来历。它不是教育留下的痕迹，而是一个成年人将自身无法消化的恐慌投射给一个毫无防备的生命时打出的弹孔。阿正坐在那把椅子上，手里还捏着沾满纸屑的橡皮擦，清晰地照见了自己的荒诞。他甚至能在心里将这一切拆解得极度精确。在外面那个充满锋芒的世界里，隐忍是换取生存的本能，他必须咽下所有的委屈，因为现实不容许失控。但在这张小小的书桌前，他拥有绝对的豁免权。清醒从来不是解药，有时候他只是让施暴者多了一层更难堪的自知。他无情地剥开了那层名为教育的伪装，露出底色里令人发怵的真相。我们并没有在雕琢生命，我们只是在这个令人窒息的生存法则里，终于找到了一个即使被粗暴碾压，也绝不会反击的人。孩子是极其敏感的雷达，他们或许听不懂你口中那些宏大的社会竞争理论，但他们能精准地捕捉到你情绪的每一丝涟漪。手机屏幕亮起时，你嘴角僵住的肌肉，你转动钥匙时那声沉重的叹息，你假装和颜悦色，但眼神里透出的焦躁，这些微小的动作都在重塑着孩子的神经系统。有一件事，阿正其实从来没有说出口。那个雨夜之后，他在工作室里独自待了很久。他把那张破损的作业纸慢慢展平，压进了抽屉最深处。后来，小童开始在考试前失眠，他会在凌晨3点悄悄爬起来，在黑暗里把早已理好的书包检查一遍又一遍。班主任也留意到，这孩子其实很聪明，但他从来不主动举手，哪怕他确切地知道答案，他宁愿用沉默将自己隐身，也不愿意在众人注视下冒哪怕一丝犯错的风险。阿正听到这话时，什么也没有说，他只是想起了自己12岁参加数学竞赛的前一晚。那时候他同样没有睡着，同样在黑暗中死死盯着天花板，听着门外父亲焦躁的叹息声。孩子从不在意大人嘴里吐出过什么金玉良言，他们只记住在你面前他们的神经系统捕捉到了什么感受。那种如履薄冰的战栗感最终会长进他们辨认世界的方式里，长进他们对陌生人的第一反应里，长进他们成年后某一个深夜独自面对失控人生时的那口呼吸里。你的情绪从来就不只属于你自己。教育的本质是一场向内的修行，而不是向外的强求。阿正其实知道该怎么做，他读过那些书，刷过那些讲亲子教育的视频，也在某个周末的午后对着镜子练习过如何在愤怒时暂停3秒。那些方法都是对的，但橡皮擦依然穿破了那张纸。这才是那个破洞真正令人发怵的地方。他不是因为阿正不知道，而是因为他知道，却还是擦了下去。知道从来不是修行中最难的那一步，最难的是当你全然清醒地看见自己手里的那块橡皮擦时，你愿不愿意就在失控的悬崖边把它放下？不是因为孩子值得被善待，这个道理所有父母都懂，而是因为在那一刻，你终于掠过了那道错题，如实地照见了那双因为恐惧而微微瑟缩的肩膀。你清楚地看见，那股想要擦掉一切的爆裂冲动，根本就不属于眼前这个正在努力适应世界的独立生命。它有它自己的来处，疲惫是你的，恐惧是你的，平庸也是你的。当一个成年人能清晰地认出这条界限，不再将自己的人生剧本强加于弱小，不再将对现实的怨恨折射给毫无防备的孩子时，属于教育的视角翻转，
才真正发生。成年人之所以难以接纳一个充满瑕疵的孩子，往往并非出于天性中的苛刻，而是因为在他们自身的生命经验里，从未被允许接纳过自己的平庸。如果在他们跌倒的过往中，从未有人给过一句没关系，这样已经足够了，那种被接纳的体验在他们的世界里就是彻底熄灭的。没有人能向外给出一个自己从未真正收到过的东西，这不是借口，而是关于那个破洞最诚实的来历。当孩子初次降生，睁开眼睛看向你时，那种凝视是不附带任何生存指标的。他们没有要求眼前的成年人必须在社会的决斗中大获全胜，只是单纯地交付出毫无防备的依赖。可是那块试图擦除一切的橡皮擦，却在漫长的岁月中被悄然传递了下来。它带着未被消化的恐慌，将原本纯粹的连接置换成了层层叠叠的筹码。只有你精准地嵌进那个完美的田字格，只有你剔除所有的瑕疵，才配被温和以待。剥落这些功利的妄念，回归一段纯粹的亲子关系。最好的教育其实简单的令人发指，却也艰难的需要耗尽一生的修为去践行。它不在昂贵的补习班里，不在严苛的惩戒制度里，更不在那些头头是道的教育理论里，它就藏在每天粗茶淡饭的言传身教中。绝大多数的教育理论最终都在回答同一个问题：我该怎么对孩子？但真正的问题从来不在那里。真实的困境从不是在孩子的平凡与卓越之间做选择，而是在自身的恐惧面前做选择。阿正在抽屉最深处压着那张破损的作业纸，他没有扔掉它。这或许才是那个雨夜唯一诚实的动作，不假装那个洞不存在，也不急着用廉价的温情去修补它。没有任何人能脱离自身的残缺，去为另一个生命托底。在试图修正孩子之前，人只能被逼着面对一个真相：我有没有能力先对自己诚实？阿正后来回忆，那个雨夜，他盯着作业纸上被擦破的洞，愣了很久。那并非出于愧疚，而是因为他突然在那个破洞里认出了自己的形状。他想起11岁那年，父亲用同样的力道将他熬夜粘合的微缩模型扫落一地，一脚踩碎。父亲当时的眼神同样居高临下，弄这些废料能有什么出息？那一刻他也没有哭，他只是盯着满地残骸，感觉身体里某个明亮的地方彻底熄灭了。我们向孩子挥舞的刀斧从来不是凭空生成的，它们皆有来处。真正的教养根本不是背诵那些关于拥抱与理解的温情话术，而是一场冷酷的向内解剖。在这场权力的轮回里，核心从来不是如何修正眼前这个不完美的孩子，而是我愿不愿回头直视那个同样被大人的橡皮擦粗暴碾压过，被生生戳出一个破洞的曾经的自己。当你放下了手中的橡皮擦，不再试图去擦除、去修改、去掌控时，你会发现那张即使写得有些歪扭的纸上也跳动着活泼泼的生机。阿正后来并没有做什么特别的事，他没有走过去拥抱儿子，没有说对不起。在那个气压极低的雨夜里，任何突如其来的温情都显得虚伪，甚至像是另一种控制。他自己也心知肚明，他只是安静地坐到儿子旁边，从抽屉里抽出一张干净的白纸，轻轻压在了那张破损的作业纸下面。那个触目惊心的破洞依然在，但它的下方多了一层安静的托底。小童没有说话，阿正也没有说话。窗外的雨还在下，铅笔重新在纸上发出沙沙的声音。订阅我的频道，一步见山，见自己。